商圈的一角呢，路边十几间的店面，现在就有3到5间正在招租。另一头，逢甲大学前曾经炙手可热的金店面，也挂上大大的布条，出租中。逢甲夜市动区化，娃娃机越来越多啊，然后好像听说就东西也越涨越贵，这样。就是之前学长姐说很好吃的，然后就是本来要去吃，然后后来都不见了。根据统计，台中店面带租量前三名的行政区有西屯区夺冠，其中西屯区路段第一名是逢甲路上带租32间，第二则是福兴路21间。逢甲空租率高，平均每5.5个店面就有一间在逢甲。逢甲商圈是很大的一个商圈。它有分内区、中区跟外区。你讲的是内区里面的2楼跟中区的外围，那当然是它的空租店面比较多。不过有业者私下透露，自己租店面从4.5万涨到6万元，涨幅高达30%，人潮却大不如前。从2015年的高峰1328万人次，差点掉出了千万，少了200万人次，业者无奈赚没涨得快。我认为应该是没有办法说，就是按照比例说3%5%在涨。但是如果是比较好的地点，我认为因为它的广告效果很大，它因为它有母鸡带小鸡的效果，在逢甲商圈插旗是可以带动其他商圈它设的点。逢甲商圈人潮锐减，美食商机却从40多亿增加到45亿多，人成长了12%。不少房东看准逢甲美食龙头的宝座，提高租金，却逼得店家纷纷出走，也让逢甲恐怕会陷入台北东区的窘境。记者陈思源、李若珍台中采访报道。